它是全世界最牛的养鸡救命药，只需给生病的小鸡用上它，效果是你做梦都想不到的。只需一片，鸡感冒发烧用它，肿头肿脸用它，流泪流涕用它，拉稀腹泻用它，瘸腿跛行用它，精神萎靡用它，翅膀下垂用它，不吃不喝用它，摇头甩脖用它，鸡有鸡瘟还用它。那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就连各大养鸡场都在悄悄的使用，就连经销商业都不愿告诉你它真实的价格，因为它太便宜了。它就是秦一片，一瓶100片，专为鸡鸭各种病症而研发，它被众多养殖户称之为养鸡救命药。今天我就把这个厉害的小药片放在左下角小黄车了，建议养鸡的老铁多备几瓶，关键时刻救鸡命，需要的老铁左下角直接包邮。